看这一题，他问说下列哪一个函数通过原点？哦，如果一个函数通过原点的话，你把那个00哈带进去的话，一定要能够满足方程式的。我们看看呢 ，A 选项 ，A 选项的话哈 ，y 等于99x， 这个会通过原点的。你把 x 呢带零的时候 ，y 等于零，所以呢00呢满足这个方程式，所以它有通过原点。再我们看呢 B 选项，哦 ，B 选项的话哈，他说 y 的话哈等于多少呢？等于7-3x。你把 x 带零的话哈 ，y 没有等于零啊，这个没有通过原点。再我们看 C 选项 ，C 选项的话呢是 y 等于负一，不论你 x 带多少的话 ，y 都是负一啊，所以这个也没有通过原点。再我们看呢 D 选项 ，D 选项它是说哈 ，y 的话哈是等于多少呢？9x。啊，加32，哦，当你 x 带零的话 ，y 等于32，所以也没有通过原点，所以这一题答案应该要选 A。